上面是8，下面是9。好，这是8。差很多。像遮住很特别。有 surround 的感觉。它从这边飞过来。有厉害。你看一般手机啊，基本上你这里没声音，就没声音的，因为它就是一个喇叭。手一遮住就没声音。所以你玩游戏的时候，你不会怕说手去遮到，然后就。所以这次的喇叭是除了这边跟这边吗？对，2只。好。OK， 谢谢。